南韩境内爆发新型病毒 MERS 疫情，在 MERS 病毒强力感染力下，直到今日，南韩已有108例确诊病例，9例因感染死亡，死亡率已高居世界第二。台南市府与疾病管制署南区管制中心等主管机关，为加强台南市对 MERS 疫情防范后续因应措施，于台南航空站实施防疫演练，将作业程序标准化，以备不时之需。那我们台南机场啊，它算是一个国际机场啊，很重要，对我们嘉南地区的一个国际机场。那我们，虽然我们往来大概是香港、大陆的这一个旅客啊，那因为我们有一些经商，还有大家旅游的一个景区，所以我们不得不啊，会于这个部分里面做一个高规格的一个审视啊。南韩爆发疫情以来，确诊病例、死亡人数不断攀升。加上韩国政府隐匿疫情及韩国人民大而化之的态度，导致亚洲各国对疫情防范加强，预防 MERS 传染到自己国内，一发不可收拾。那台南市在韩国的旁边，平时的互动非常的频繁。那这个时候呢，台湾我想每个城市大家都非常忧心。那因此呢，我们选定在防疫的重要门户，就是机场，还有后送的第一家医院，主力台南医院。我们做演习的工作，那不管是在机场哈啊，或是在医院啊，大家都非常努力，而且演习也非常符合标准，大家都非常的专业，那安排呢也都非常的恰当。台南市政府疾病管制署南区管制中心及各级主管机关，针对这次演练过程皆戒慎恐惧，每个环节详细确认，就怕一环节出错，造成往后疫情传到国内。即使国内尚无疫情发生，仍秉持料敌从宽、遇敌从严的防疫精神。记者洪俊廷台南报道。